通常我们认为呼吸中止症跟高血压、心肌梗塞，或是跟心脏衰竭、跟中风都有关联性。特别是如果有高血压的病患，就是我有一天去医院参加一个会议去演讲，那演讲完之后，因为离我们家很近嘛，我坐公车回家，那红灯下一站就到我家，绿灯亮了，司机睡着了。所以我就赶快递一个名片给他，后来真的诊断是有呼吸中止症，所以这种应该要特别注意，特别小心。在生活上面，如果有呼吸中止症的病人，他该要注意哪些事情？几个建议，然后你或是你的另一半也很会打呼吗？打呼的人常常被说是睡得很好，真的是这样吗？其实打呼也可能显示你有呼吸中止症。若是枕边人有严重打呼问题，不但关系到两人睡眠品质，还可能攸关性命。现在就跟着健康聊天室来了解什么是呼吸中止症，一起找出你打呼的原因。你常常睡不好吗？还是你的床伴常常打呼声大到让你睡不好？这有可能是呼吸中止症在作祟哦。我们今天就邀请到了林口长庚睡眠中心庄主任来为我们解答。庄主任你好。东时新闻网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林口长庚的庄立邦医师。那今天很高兴呢，在这边跟大家介绍阻塞性的睡眠呼吸中止症。呼吸中止症主要分为两个类型，一个是阻塞型，一个是中枢型。那阻塞型是我们比较常见的，比如说病人晚上睡觉的时候会打呼，那白天会嗜睡。那还有少数的病人，他可能会有中枢型的睡眠呼吸中止，比如说他如果有中风或是有心脏衰竭的这样病人，比较容易会有中枢型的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症。通常病人打呼的时候，他自己是不知道的，因为他是睡着的。但是我们有少数的一些病人，他会听到自己打呼的声音。那之所以会听到自己的打呼声音，是因为他那时候稍微有点醒来。那为什么会醒来？通常是代表呼吸有问题，塞住了，所以他那时候稍微有点醒来，就会听到自己打呼的声音。所以如果说病人自己会听到自己打呼的声音，那这有很大的机会可能会有睡眠呼吸中止症。那除了这个之外呢，当然可能要看床伴观察看睡觉的时候有没有呼吸会停掉。那病患本身呢，如果白天会想睡觉，或是晚上夜尿变得比较多，早上起来喉咙会觉得干，嘴巴会觉得干，想喝水，那这些呢都是常见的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症状。打呼如果说他的打呼是很规律的，不会中间停掉，那几率当然相对来讲小一些。但是他如果那个打呼打停，再打起来再停了之后会很大声一个打呼起来，那这种的机会就会高很多，因为表示说那个停的时候是呼吸停掉的。对，所以单纯就打呼，也许可以从这样子来判断，但是其实还是要看他有没有一些白天相关的症状来做判断。但是不管怎样判断，最终应该还是要做检查去证实有没有这种阻塞型的睡眠呼吸中止症。我们大部分目前的研究就认为这样的机会当然没有那么大，但是有一些个别的报道或是案例的研究会认为，这个病患如果在晚上睡觉的时候呼吸中止的时候会猝死，那多半是发生在这个病患本身就有心血管的问题。那如果在睡觉的时候，我们知道因为呼吸暂停的时候会缺氧，那会造成交感神经的一些活化。如果心脏本身有问题，它可能会突然乱跳，那种乱跳的时候心律不整，可能就会有猝死的危险。所以少数人会有这样，但是是建立在他可能就有一些其他的共病上面。是我们典型的呼吸中止症，当然还是跟肥胖会有关系。然后虽然有些不胖的也会有，但是通常胖的人机会比较大。那通常是中年人，那男生的机会又比女生多，所以大部分是中年肥胖的男性，白天嗜睡，那这个是比较典型的呼吸中止症。那至于说心血管的疾病，通常我们认为呼吸中止症跟高血压、跟这个心肌梗塞，或是跟心脏衰竭、跟中风都有关联性特别是如果有高血压的病患。所以如果说中年男性肥胖又有高血压，那他的机会就增加更多。所以我们呼吁说，有这样子的病人有这样子的一个表现的病人，应该要注意有没有呼吸中止症的可能性。就是目前我们认为，除了他白天会造成这些白天嗜睡白天精神没有那么好的状况之外，它影响比较多的其实是影响到我们的心血管跟脑血管的问题所以最为人所知的就是它会增加
高血压、增加心肌梗塞、增加中风、增加心脏衰竭或者心律不整这样的风险。那除了这些之外，还有一些研究也就认为它跟比如说病患的血糖控制也会有关系，那跟病患的甚至于肝功能、脂肪肝的这个部分，或是肾脏功能一些蛋白尿的关系，也都有一些报道会有相关联性哦。通常如果单纯的鼻子过敏，大部分不会是造成呼吸中止症的主因，因为呼吸中止症塞的部位、阻塞的地方大概是软腭、舌根、扁桃腺这几个位置。虽然鼻子对气流会有影响，所以如果鼻子过敏的话，它其实会使气流下降。但是如果光治疗鼻子，它并不会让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好很多。所以呢，就是鼻子我们还是会处理，只是说它可能还是有其他的部位要去做积极的一个分辨出来，然后针对它阻塞的地方做相关的处理。就是说醒来的时候，因为他晚上可能睡得不好，那晚上会缺氧，那晚上交感神经跟副交感神经的活化会出问题。所以最常见的其实就是他白天精神会很累，他怎么睡都觉得睡不饱，那睡眠中间会中断，那可能早上甚至于有一些病患比较严重的，他可能白天会有一些风险，比如说出车祸，我们就有一些病人计程车司机类似这种之类的，那活生生的例子有撞到啊，看停红灯的时候就睡着，那这种其实相对来讲就更危险了。就是我有一天去医院参加一个会议去演讲。那演讲完之后，因为离我们家很近嘛，我坐公车回家。那坐快到我家了，那我就准备要去刷卡下车。那红灯，下一站就到我家，绿灯亮了，司机睡着，并没有开车。我想说，糟糕，司机怎么了？然后叫他，司机醒了。他说他刚才不小心打盹了。那就想说，这个中年男性司机，很像我的病人。所以我就赶快递一个名片给他，后来真的诊断是有呼吸中止症哦，所以这个是一个活生生的，而且可能发生在你我周围的一个事件。那公车司机可能要肩负很多人的生命的安全啊，所以这种应该要特别注意、特别小心。有几个建议，然后第一个，因为这些病人他们都比较肥胖，所以减重其实也有帮助。那第二个就是说，如果说他睡觉的时候可以维持侧睡的时候。那侧睡的状况也会比较好，也比较不会塞住我们的呼吸道，因为呼吸道在躺平的时候，其实重力会使得我们呼吸道塞得更多，所以侧睡的时候会比较好一些。那当然还有一些建议啦，比如说尽量不要吃安眠药，那不要在睡前喝酒，因为吃安眠药、喝酒都会使得我们的呼吸道更松弛，那松弛呢就会使得阻塞会更严重。我们目前治疗标准这种阻塞型的睡眠呼吸中止症治疗。最有效的方法，其实在国外或是国内的这个治疗的指引都是建议是要用正压呼吸器，就是什么叫做睡眠的一个正压呼吸器，就是我们睡觉的时候有一个机器插电，它会把空气收集压缩，透过一个管路，透过一个界面打一个空气，把阻塞的地方把它撑开来。那用得好，其实90%以上都会有它的效果。那除了这个之外，当然如果病人效果不好，或是病人的耐受度不好，这时候要考虑它的二线的治疗的方式，比如说是戴牙套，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使用的牙套，它让病患睡觉的时候戴着牙套，让他的下巴往前往外伸出来，让后面空间比较大，比较不会塞住。那或者是另外一个选择，就是开刀的治疗的方式，就是把阻塞的地方做修整，比如说是鼻子、软腭、扁桃腺这几个地方。但是开刀当然也有开刀的相对的风险，跟它的一些其他的考量它成功率其实也不会像呼吸器这么高那所以那个就要审慎的评估。这是我们刚才说治疗呼吸中止症首选的是用睡眠呼吸器第一个，我们当然可以从病人他的一个日常的反应，比如说用了之后白天的精神有没有比较好。那第二个就是说他晚上睡觉打呼是不是就没了？那我们就可以从这个资料看到病人用了之后，他的机器打给病人的压力是怎么样变化的情况，那有没有漏气？那最重要的，我们会看这个呼吸中止的指数，用了之后呢，呼吸中止的指数就小于5以下。那我们说小于5以下，几乎就是正常的一个情况。